腾讯体育8月11日讯据外媒报道，在亚运会前的一场足球热身赛中，马来西亚 U23 队和阿联酋 U23 队爆发了大规模的冲突，双方大打出手，从场上打到场下。示意马来西亚 U23 主场作战，他们2-0领先，眼看就要赢下这场热身赛。比赛进入伤停补时最后阶段，阿联酋球员输球心有不甘，他们用野蛮的铲球激怒了马来西亚 U23 球员，就此引发了双方的大规模冲突。阿联酋的 U23 球员阿尔道哈拉西飞踹一位马来西亚 U23 球员，双方开始互相大打出手，拳打脚踢，乱作一团。场边阿联酋的官员也从场外冲向场内，帮助球员们打训架，群殴的场面非常火爆，场上场下均充满火药味。最终马来西亚足协官员拉开了双方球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本月5日进行的热身赛中，中国 U23 队2-1击败了马来西亚 U23, 而阿联酋 U23 队在亚运会中与中国队分在一组。牛牛 FIFA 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